朱朱青也来参加这个走秀大赛了吗？我最讨厌这个朱朱青了，因为我听说他最喜欢抢别人的男朋友了，他还总喜欢欺负我们的小可爱们。好吧好吧，今天我就替你们出出气，我要给朱朱青创建一条特别难走的路。嘿嘿，我先给他设计一个爬山的路，爬这个山老费力气了，嘿嘿，来，我再给他加一条这个爬山的路，我一会儿让他爬不到，我再给他设计一条泥泞的路，我让他的鞋子陷进去，哎，再给设计一条水路，嘿嘿，我再给他设计一条岩浆的路，我要用这条路烫他的脚，嘿嘿，再给他设计一个泳池，再设计一个下雨的路，这条路够难了吧？朱朱青，我看你怎么过，哈哈。哟，这个朱朱青来了，哈哈，他爬起了山，我给你换上滑冰的鞋，我让你爬不上去。哎呦，看把朱朱青累的上气儿不接下气儿的了，好戏还在后头呢。这个泥泞的路，我给你换上登山的鞋，我让你陷进这个泥里，我让你拔不出来，又到滑冰的地方了。我还让他继续穿着登山鞋，哎呀，这好险给摔倒了。哎呦，这不是岩浆吗？岩浆，我给你换上滑冰的鞋，热不热呀？哎呦，这脚都起泡了。你就放心吧，我是不会让你第一个到达终点的，我已经和小可爱们说好了，我要替他们出气呢。什么什么，你们说我搞错了？他带着两只兔耳朵不就是朱朱青吗？不是朱朱青，那他到底是谁呀？